来签一个契，四月到十月要增加1200。我跟你讲，就这样子。可以麻烦你说。要不然我押金给你扣。你押金扣了，你就是诈欺，你知道吗？那他谁诈欺？押金扣了，你就是诈欺。我给你身份信函。好。电费多少的？那就要把电省下来。不是，这是我的房间，你就直接开门就进来。然后你对我很不礼貌啊！我对你很不礼貌，我没有装你、啊。你是对我不满意吗？你把单子拿出来，大家心平气和的算。因为那时候签约就讲好，夏天的电。签约讲什么？签约讲的1200冷气，700块是热水器的。那可是你把1200减掉700，只付我五。我没有只付500块的，我没有只付你500，我一直都是付你1200吧，我每一期都付你1200哎。1200是不是冷气的钱？你不用我这个钱就不收。而且夏天我跟你讲，夏天电费在我是涨了40%。就请问照明费是怎么回事？照明费我没有给你算。你那天写的单子上面还写了200块的，100、200的照明费，还有什么100块一个。我跟你讲，100块的电哈。因为你24小时开，你出门，你的狗在上我就看，哎，怎么你也是开着的？你都不帮我省电。我开这个灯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小朋友，我只有开这个灯，我不能不开。我这样那么晚才回来，我它完全暗的、哦、看不到。那你认为一天3块钱的电费，100块贵吗？1200除以3，没有100块。那请问我的电费是在缴什么？你的已经把一个电冷气、一个电灯，然后一个不知道什么，然后一块冷气、一个热水器，热水器很费电的。我这现在根本就没什么在家洗澡，我都去健身房洗耶，我吹头发也没有在家洗耶。哦，那这样我就把灯关那个关掉，你都不用嘛？你想的嘛？你不能跟我说你是。什么都用了，你又不认为说你不应该付，我也没有没有付电费吧？我哪一期有少付什么的东西吗？你现在付多少？你说七百，我不是是不是每一次都给你1200？我就算出国半个月不在台湾好几次，我也是都照付。哪有人要像我这里是旅馆吗？平常你都用的人，你24小时用的人，我24小时开着只有电灯。而且我晚上睡觉也会关。你要跟我怎么算？有人算天的吗？我又不是旅馆。我没有跟你算天的，我一个月该付多少，我就是付多少，我从来没少过。对，冷气好，那个单子我拿给你，你给我，我给你解释一下，你认为哪一条不应该付 ？OK， 不付，因为你还有半年嘛。而夏天你就不想，冬天你就用到这个，你就可以省掉那个1200。我是觉得现在我不懂为什么是700加1200加200还要加100，除了这个是全部的电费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？夏天才有1200，这个冷气费。那200跟100是又为什么要加上？哪有一个200100？你自己写给我的，写我看看，我看大概我写的时候我看一下。你要给我看啊，是不是？是你写的，不是我写的。对，我写，我现在跟你解释嘛。我不想现在跟你解释，我等一下还要做，我饭都还没有吃。我也没吃。你没有吃不是我的问题，我是很累，下班回来你也知道，我每天早上8、9点就出门上班。那这样子，晚上10点多10点才会回来。我讲，我懂意思。能不能让我好好吃个饭？你再跟我讲。我等一下要出门，我没有办法跟你讲这些事情。我开灯你也不让我开，我开冷气你要付钱。我有付，我1200有少过吗？1200是冷气的钱。冷气都不够，我先没有。也是你看我说6000块，6000块台电一根是2个月一次的。啊，对，我真的很不想这样跟你吵架。6000块2个月，一个月是不是3000块？3000块你要我付2000多，我们一家多少人？你自己算。哎，你有付2000多？你自己是不是那天写给我的就是一个月要付2000多？一个七一千二加700，然后加200加100，对，我加起来是不是有超过2000？哎，对吧？那其他钱有用？你有用冷气吗？那一天的冷气还在我这里。他也不用，也不用冷气。第二天没有人住，不用冷气，只付房租。啊，第一天那个小姐，有人搬来了吗？他不住着，他一直付了2、3年了。他没有住这，他就一直付钱。那天带狗来住这边那个是谁？他没有住这，他竟然把他狗丢在这1、2天。
第二天那个付两三年了，他都没有宿舍，他也没有计较。而现在他因为他狗搬来了两天嘛，他搬来那天跟我讲他借1000块狗狗的钱。他就跟我计较，我没有计较啊！哎，你说我多，你说我多缴，我也没有跟你说我要回来或是怎样，我就是1200。你也没有缴啊，到现在还没有啊，还是旧的钱啊。我就是缴1200一个月的电费，不是吗？那时候1200谁讲这1200是一个月电费？那时候拿你单子出来看，你自己拿我们那时候一式两份的出来看，是不是有写夏天就是4到10月要交一多交，不是叫你只交1200，所以就变成700加1200，没有没有1900，对对对，所以一个月1900，对，然后全家电费是3000块，全家的3000块，然后你要我缴1900，我们家那么多人呢、欸，那你看我们还有谁？有谁？我没有用。那是不是大家都有用电费？这个就是全部整户的电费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打开这间不用电，第一间你进去看，就一个这个灯。你那张单子是我们全户，我们七楼本号全部的电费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就我们家这户的。对，就是七楼本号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那全部加起来3000块，对不对？小姐，你看我是不是用两个灯？你怎么老算算你收的多呢？我跟你讲，我算就是想收。电费1200算便宜了啦，现在1200非常贵，你知道吗？人家农安街租一个月8000台币。啊，那你住农安街嘛，我以为不会让你租。夏天我们写很清楚，你把契约拿出来。契约拿写的很清楚，就是1200。1200就等于增加的钱，七的四月到十月加冷气的钱，然后没有冷气就是，800块，热水器加100块水钱。再看清楚，我那价1200等于平常你800块，冷气整天日子给我500块。谁跟你整天吹？我晚上回来才开哎。那冷气就是那个压缩机，这还是2顿半的，你开多天一样，这2顿半，不是看你吹多久。就是吹多久才会有多少电费？电费不是这样算，我们家是台电的哎。好，那你家的是你去啊，你把你爸爸找来。你把你爸爸找来，可不可能500块？那你吃24小时？我说1200，我没有说500块。而且你吃了多少？对呀，那电费1200，你都对吗？对。那热水器要不要？电费就是全部加起来才叫电费，没有人在跟你。我跟你讲，冬天你不用冷气，我就这把钱不要了，写得很清楚，有使用才付费。我不知道你要怎么解释的这个钱。要不然你把碰见还我，你就不要用。我脾气也不好，我身体也不好，不想每天跟吵架。我没有每天跟你吵架，我是不是搬进来到现在每天都对你们两个？我在现在就在跟你讲嘛，我一直要讲，陈先生叫我不要讲，他跟你讲，他也不讲。搬进来到现在，每天客客气气的，你们碗没洗，我帮你们洗，你们什么？我没叫你洗啊，你不要跟我讲讨人情哦。谁跟你讨人情？我只是讲事实。啊，你要去用厨房，我也让你用啊。本来就是可以用的啊。谁说可以用？本来就是可以用的。谁说的？一直给我住这边，全部都可以用吗？公区域是可以用的。那时候我们签约的时候都讲好，难不成你要我要跳下去吗？瓦斯我有给你收吗？所以你现在要收瓦斯吗？我什么都不收，你觉得你没有用，你就不要收。我连讲的话也不行。不是嘛？哪有这样子？1200，热水我们在这里就更费电，因为它在瞬间变压的。那为什么你们不放电？为什么不放省电的？然后要再挂在我头上？这个本来就是要电，我为什么怪你？你来住进来，我就是这样，不是不知道。可以让我把我时间放了，我电话充了，我时间不够了。好了，你就用那个照我单子拿给我，哪里都写的什么200块，我就还给你。我还没有开始扣，你才只给我，你只给我1200。对，我给你1200是我一个月的电费。就跟你讲1200，你要看清楚，4月到10月要增加1200。我跟你讲，就这样子，要不然我押金给你扣。你押金扣了，你就是诈欺，你知道吗？看看谁诈欺，押金扣了。
诈欺、哦。我跟你澄清清寒。好，电费多少的？那证明也很清楚。好，陈燕也讲得很清楚。好，没关系，你要控你就控。好、哦，那 你要怎么样？对，那 我没有什么好说的。总开关关掉。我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你如果把总开关关掉，是侵害到我的居住权。侵害你什么？我一样是可以告你。因为你不付钱。我并没有不付钱，我该付的我一分都没有少。现在一千块就是价钱。这现在是你多加了700块。还有你刚刚还没有经过我同意就把我门打开直接进来也是犯罪，因为这间房间是我租下来的、你不可以这样直接打开门就进来。好，那我就给你道歉。人不是这样子。